Hello， 宝贝们，今天做一款比较简单一点的指甲，罐装的铂金胶用的时候，咱们拿一个平头笔，取出来一小坨就可以了，刷到甲面上面薄涂，涂两遍，都是照灯60秒。其他指甲上面全部都涂的深酒红的四号色，它是一个车厘子色，涂完之后往上涂上一层封层就可以了。铂金胶上面呢，我涂的是擦洗封层，因为要往上面去粘满钻。涂完擦洗封层之后，把浮胶给它擦一擦，然后往上上一层大力胶。大力胶的话中间上的稍微多一点，两边上的稍微少一点，把钻按压上去之后往下按压一下，这样钻才会服帖一点在胶里面。照灯120秒之后呢，拿针管的那个大力胶去给它包一下边，填一下缝就可以了。这个指甲呢相对来说比较简单一点，像这种深酒红的还有车厘子色呢比较显白，对黄皮和黑皮友好一点，过年的时候可以做这款喜庆好看。我把要用的东西挂到下方小黄车了，喜欢的